大家好，我是小明家魔法。我们在日常生活中，鸡蛋是用的最多的一种食材，也是我们早餐和日常饮食中不可缺少的营养。鸡蛋中蛋白质、氨基酸的组成比例十分完美，平时价格不贵，吃法却多样，是性价比最高的食物。鸡蛋营养丰富，但有关于吃鸡蛋10个问题，很多人都不清楚。今天我来给大家普及一下。1. 担心自己吃太多鸡蛋。我们很多人想知道每天最多吃多少个鸡蛋。根据中国居民膳食指南2020，建议在正常摄取其他食物、奶类、肉和鱼虾等的情况下，每周不要吃超过6个鸡蛋。但需要注意的是，这里的前提是奶、肉、鱼和虾都要吃够。只要一天吃1个或者是更多鸡蛋，就不会增加患心血管病或糖尿病的风险。如我们平时很少吃奶、肉和鱼虾之类的食物，但特别喜欢吃鸡蛋，或正在保持健康，需补充蛋白质，那么多吃几个鸡蛋就没有问题了。2. 好多人担心蛋黄中的胆固醇。的确，鸡蛋的蛋黄中含有非常多胆固醇，一个鸡蛋黄胆固醇含量高达280多毫克。但没有证据表明饮食胆固醇多一些会导致高血脂或心脏病。中国居民膳食指南2020也取消了每天饮食对胆固醇的限量。其实，鸡蛋的蛋黄是不折不扣的营养宝库，富含优质蛋白、单不饱和脂肪酸、油酸、卵磷脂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， 还含有丰富钙、铁、锌等营养素。3. 鸡蛋一个吃一个。鸡蛋的营养成分丰富，我们每天都吃，但在吃鸡蛋时，基本上一天吃1个是最好的。如你吃多了，不但身体不好消化，还容易长胖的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就算鸡蛋再有营养，它也不能完全满足我们人体所有的需求。还有就是在鸡蛋中的蛋白质含量非常高，其实脂肪和胆固醇含量也很高。如你每天都吃上7、8个鸡蛋，人体不但吸收不了那多的营养，还会引起身体消化不良等问题。中国营养学会，每人每天摄入的蛋类最好在40到50克，也就是说，我们每天吃1个鸡蛋是最好的。如身体非常好，偶尔一天吃上2、3个也没问题。4. 我们不要吃生鸡蛋。现在很多人生吃鸡蛋，把鸡蛋拌饭里以后，再放上其他的材料，然后就那样吃。反正我这多年是没吃过，我也是很不理解，为啥要生吃鸡蛋呢？你知道生吃鸡蛋有哪些坏处吗？首先，在生鸡蛋中有细菌，直接吃会给我们身体肠胃带来不适，还容易引起腹胀、腹泻等。还有就是鸡蛋它本身就是带有腥味的，可别小看这腥味，这腥味它可以抑制中枢神经，还会使消化液减少，同时也会引起身体消化方面的问题。最后还有一点是在生鸡蛋的蛋清中，它是含有抗生物素蛋白的，这些物质它对我们人体内抗生素的合成都是有很大影响的。如我们经常吃生鸡蛋，就会防止蛋白质的消化与吸收，同时引起全身乏力、身体食欲不振等问题。5. 我们不要迷信土鸡蛋。土鸡是指散养的，没有专门饲料，主要以虫子、蔬菜和野草为食物的鸡。我们好多人都觉得土鸡蛋应比养鸡场里的鸡蛋更好，但是检测数据并不支持这种观点。土鸡蛋的蛋白质、钙、锌、铜、锰含量略多一些，而脂肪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B2、烟酸、硒等略少一些，其他营养素差别不大。6. 不要煮过火或是煎过火。
煮鸡蛋或者是煎鸡蛋都是很常见的吃蛋方式，我们切记不要过火。煮蛋一般在水烧开后，小火继续煮5-6分钟即可食用。煮时间过长会使蛋白质过分凝固，影响肠胃消化吸收。煎蛋时火不宜太大，时间不宜太长，不然鸡蛋变硬变韧，口感不好不说，还会影响身体消化吸收。7. 我们不要在室温下存放鸡蛋。鸡蛋在室温下20至30摄氏度存放1天，相当于在冰箱放1周，所以鸡蛋应冷藏。平时购买鸡蛋时要看标签，1周以内的鸡蛋品质最好。8. 蛋壳的颜色跟营养没什么关系，市场里的鸡蛋总会根据蛋壳的颜色区分，价格也略有差别。但其实蛋壳颜色跟营养成分没什么关系，鸡蛋壳的颜色来源于一种叫卟啉的物质，它只和鸡的品种有关，和营养无关。红皮白皮，深色浅色，只要是新鲜的蛋，选个你喜欢的就行。9. 土鸡蛋的营养没你想的那么好，超市里的土鸡蛋为什么这么贵？难道不是因营养好吗？土鸡蛋是指散养的以虫子、蔬菜和野草为食物的鸡生的蛋。很多人觉得体鸡蛋好，因土鸡营养好，运动多，应该比养鸡场里圈养的、吃饲料的洋鸡更健康，下的蛋也应该更好。土鸡蛋的蛋白质、碳水化合物、胆固醇、钙、锌、铜、锰含量略多一些，但脂肪、维生素 A、维生素 B2、烟酸、硒等略少一些。10. 鸡蛋与豆浆其实不相克。关于鸡蛋和豆浆的留言有2个，一是豆浆中有一蛋白酶抑制物，可抑制蛋白质的消化，降低营养价值；二是鸡蛋中的粘性蛋白与豆浆中的一蛋白酶结合，形成不被消化的物质，大大降低营养价值。第一个，大豆确实含有一蛋白酶抑制物，但只要豆浆充分煮开，这种物质就会失效，搭配鸡蛋不用怕。第二个纯属讹传，胰蛋白酶是人体或动物的胰腺分泌的酶，作用是分解蛋白质。如大豆中存在这样的酶，纯粹是大豆跟自己过不去，在进化过程中早就被淘汰了。但不要把生鸡蛋打入热豆浆中喝，煮不熟会增加感染风险。鸡蛋过敏的人不仅不能吃水煮蛋、西红柿炒蛋，注意看加工食品标签，避免误食进医院。不要忽视鸡蛋过敏，一项针对中国3至12岁儿童的研究表明，8.4% 的儿童有食物过敏，其中对鸡蛋过敏的人数最多，占所有过敏人群的1半以上。为家里宝宝吃鸡蛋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注意这一点。鸡蛋过敏的人要注意看加工食品标签，有时上面会提醒含有鸡蛋或其他致敏食物。蛋是好食材，但求能吃得美味又健康。祝各位好胃口。好了，朋友们、家人们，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和鼓励。祝大家每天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、平安幸福，我们明天再见。